现在就来看看 Costco 卖的戴森 V10吸尘器哦。操作手册。这是什么弯头？小吸头。充电器。吸管。绒毛吸头。充电座。小毛刷吸头。这是主机。实用啊！后来把那个置物充电的架子装起来啊。这个架子要怎么装呢？还有附这个6角扳手啊，跟雷达扳手，3颗底部螺丝啊，找出来。
好，把上面这一个也连接好。把它放倒，比较好连。好，把这个充电座先装到那个架子上去。这螺丝在里面啊。这是锁到墙壁的。要用架子附的螺丝来锁。先把这个底座先装上去。上面装一颗，好。这个充电座装上去，然后这充电的这个头从这后面装进去哦，从这里压进去哦。这样子压进来，这里从这里塞下去，压进去，压在后面，压进好。线路压进去，好，这个这样加。从这个地方压进去，好，这里有一个卡绳卡进去哦，好，
这个插上电源就可以充电哦。好，插上电源看看哦。把这个压下去，这样压下去就可以了。开始充电，放上去哦，放上去就可以充电哦。好，开始充电，好，开始充电哦。搭配的零部件可以挂上来喽。就这样子开始使用啊。